本频道由贩售高品质的环保矿弹以及竞技瓦斯的 TBIM 赞助播出。好，Hello，各位大家好，欢迎收看我频道。今天呢，想要来聊一点不一样的东西，就是前阵子就是过年的时候，我其实有去这个32D 的 IDPA 的设计场地来体验一次这个 IDPA 的这个设计活动。那么今天这部影片呢，主要是想要帮 IDPA 这个活动来进行一些宣传。大家应该知道，我之前制作这个枪炮的这个老板，他曾经是我的枪友，就是我们是同一个队上一起打生存的枪友。他后来就比较没有在打，就是因为一些个人因素，他就是觉得现在已经不太再适合去打生存游戏了。那么他转而去进行了这个 IDPA 的这个设计运动。那他也很积极在推广这个 IDPA 的设计运动，应该蛮多玩家都有知道，就是台湾常常会举办一些大大小小 IDPA 的一些比赛。其实 IDPA 在台湾还算是蛮盛行的，不知道我的频道里面有没有什么玩家是从接触 IDPA 这个活动开始去看一些枪支类型的介绍？因为就是像是阿米的枪，有些人也是会拿阿米的枪去做打一个 IDPA 的这个竞技射击的这个运动。我来帮忙推广呢，主要是因为普遍一般社会大众会认为我们玩生存游戏的一些玩家，就是拿枪对射啊，可能都是一些就是看起来不太正常的人，就是一般的社会大众很难去理解我们在玩什么。那 IDPA 呢就很简单 ，IDPA 就是一个很单纯的一个竞赛，它是以一个家防为基础，然后进而转变的一种竞技射击。那么玩这个的核心呢，主要是在每一个把位，然后每个方向以及脚步，还有一些控枪跟射击准度的一些技巧。那这些所有东西加在一起呢，就是算是一个比赛的一个项目。就是一般的民众如果看到这种比赛项目，就是一个比较有规则性的一些东西，大家可能会比较容易接受这个东西。就是玩枪这件事情，一般民众可能会对于 IDPA 比较没有那么的排斥。如果是玩生存游戏的话，就是可能大家会觉得说，可能就是一些怪怪的人，然后拿枪在互射。一般大众不懂枪嘛，就是台湾很多人都是蛮怕枪这种东西的，所以来这边就是来进行推广一下。那就来看一下我当天去32D 这边拍摄的一些片段，以及试射的一个画面。双脚踩路线，然后声响开始之后就可以自由移动，没有限制，一定要站在原地交战 ，OK。然后3个子弹点，1、2、3，好，开放，有问题提问。All right， stand by。被拿走了，被拿走了。没有。刚说注意，蛮不错。射击落手拿线。蛮生育的。好，你看，有第30。2163，下一位菲菲。先介绍一下，这是我的赞助商，这个 Black Ops Airsoft 的这个老板 Blue，他是帮我做这个定制枪套的这个老板。那就是以前我们是同一个相对的，就是队员，然后一起玩生存游戏。然后他现在就是为什么会想要来玩这个游戏？因为打生存通常是要大包小包，然后要跑到比较远的场地嘛。他现在工作会比较忙，但是我又想跑枪，所以就选择离家比较近一点的靶场。也是因为对场地有点少。这是其次啦，但是主要是因为假日有时候会有点懒，有时候真的会有点懒，但是我又想要摸枪，又想要开枪，对，然后我就搜寻一下，看台北有，然后就跑过来给大家看。那差不多台北这边这个范围，多少枪就像这样子可以玩这种射击游戏，就 IDPA 这种枪。像其实台北市的话，应该是其他西北市好像也有3、4个吧。那也有场地啊，就那种店家附属的场地啦，或者是也有专门在打 IDPA 或竞技射击的场地都有。只是散落在新北市各处。台北市应该其他区域应该也有，但是我待在这里，所以我也有去过 B2，但是对我来讲比较远一点，因为它在新庄那边吧，对我来讲比较远一点。因为我通常都是下班，然后就我现在给自己5点一定要下班，然后下班就想说我要练一下，就来市里。记得枪套要摆对，
对，所以因为一方面我也可以测试自己的产品，一方面我也可以去玩到枪。对啊。那想要就是让观众知道生存游戏的本质跟 IDPA 的本质最大巨大的差异，我觉得大概是生存游戏其实它可以有一些合作，我觉得是最大的差别。那比如说打竞技射击来讲，它是一个人的比赛，就等于是你虽然有许多的对手、选手，然后互相较劲，但是你其实还是在跟自己比，所以那个打起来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就是你在怎么锻炼，为的就是声响之后，然后尽可能的把自己的学到东西、练到东西发挥出来。对，就是语音描述，然后对，像生存，因为我们之前一起打过嘛，那我也是习惯打在比较前面的。那反应速度要快没有错，但是以前打的时候就是要快，通常都是看到椅子就先开，然后你先。可是像打这个就是你对到开2枪，你不会让他打到那个，所以就要很相信自己的拿枪的，或者是枪能力。那其实这样玩到现在，我知道你现在想要推广这个 IDPA 这个，那有什么样的就是你觉得 IDPA 的优点可以吸引生存游戏玩家来做来试打？其实主要竞技射击来讲，它在衔接生存游戏还是没有什么落差的。你在这边练习的所有技能都可以在这边练习，所以老实说，你去打这个游戏会直接有感觉，会直接感受到进步的东西。因为我老实说，我打生存的时候虽然都喜欢打前面很冲，但是我进来跟一些前辈学习。真正的持枪持握，然后射击从最基础开始到现在，我才知道怎样开手越快越准。对，所以真的差很多。改枪部分也不一样，枪支有见。其实我有些人他会比较钻研在改枪的部分，那我个人比较少在改枪。对，所以其实一般人原则在一起。对，因为我枪基本上我只有改耐用件，其他都原厂。有什么想要跟观众讲，就是来推广一下这个 IDPA 的活动？这个竞技射击的活动，我觉得是一个蛮适合大众各个年龄层，然后比如说上班族你休闲想要来练习，那距离比如说在就你当地你觉得近的地方，那就可以比如说下班去开个几枪，然后练习，然后跟大家同乐。对，因为有些不同俱乐部有不同的文化，那像很多32D就是就好像一家人一样，那进来大家都是练习到练习的时候大家都认真，那练习完大家就继续玩了。我觉得是一个很有趣的活动，而且是不需要大到小到随时要打。希望推广一直到现在我一直在推广，就是希望说不要让这个活动变得这么小众，或者是被人家觉得有玩枪太硬啊。那我觉得它是一个可以有正常社交活动，而且大家都是很 nice 健康运动，对，它是一个健康运动，就是很努力我在尝试努力做这件事情。对啊，只是希望看到我这一边的观众也可以来试试看32D这边士林这边的这个俱乐部，然后体验一下这个 IDPA 的这个设计。那其实这个整个场地的氛围都是很欢乐，然后大家可以来试试看，然后去体验一下这种竞技射击那种计时器响起那种紧张的那种感觉。OK， 那就是如果有枪照定制的需求，就是一样再找我的专长，这个 Black Ops Airsoft 的老板 Blue， 感谢各位。大家好，刚才采访是老板，就是我那个枪照的老板 Blue。那这边是采访我们另外一个队伍，也是从我们队上过来玩，对，我叫 Paul， 可以，直接叫 Paul 就这样就好。那 Paul 也跟我一样是，其实还有在玩生存游戏的玩家。那刚才那个 Blue 老板呢，他是基本上已经没有在玩生存游戏，所以他来聊一下说生存游戏跟 IDPA 的差别在哪里。那我先问一下，玩这个 IDPA 大概多久？我是从去年7月开始接触，然后中间大概一直玩到现在。2016年7月到现在。对。然后，那你觉得最一开始进来的时候的心境，跟玩到现在的心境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其实刚开始也是刚刚讲 Blue 把我拉进来，其实我开始心态是我就是过来考个场，然后就打了1-2轮。而且刚开始我觉得打的都很卡，因为它跟生存游戏不一样，它有很多规则限制，然后你又要拼时间，就很快的把这个关卡打完。不像生存游戏，我可以调整自己的节奏。我今天觉得，这个节奏我想放慢就放慢，要快我就快，但这个不行，全程都要快。所以我刚开始打得非常烂，然后我就觉得这好难，其实没有什么兴趣，没有成就感。对，但是之后Blue也是推荐我再过来玩几次，然后但是前面几次就是玩了4-5场之后，我就发现，自己好像比之前还要再快了一点，然后就觉得说，原来我自己可以射那么的准，又那么的快。对，然后前面我也中间有参加一些像32D他们有开新手班，然后我才了解这个 IDPA 这个运动，这个竞技运动，然后就越打就是其实你也不会特别再去注意那些规则，因为它会变成一个肌肉记忆。就打久了，你刚开始会注意，这条线不能踩，这个靶要怎么打，要从外打到内，然后打几个把它记。但是玩到现在这已经接近半年，因为有些东西它已经内化成肌肉记忆，而且你会发现你的秒数从刚开始也就很久，都30-40秒，然后到现在可以打到20秒。所以有时候你运气爆棚的时候，你可以打赢一些高手，就是玩4-5年，然后就突然成就感的爆棚，然后就是就这个成就感让我可以一直就打下去，我就一直在想说自己可以打多快，然后就是有时候像6日你没办法打生存游戏，可能下雨或是人够的时候，你还有一个地方可以让你变强，我觉得这是让我支持我玩 IDPA 的一个蛮大的动力。
那就我们常常在打项目打，那你这样经验下来，你觉得打 IDPA 对你现在有帮助？你觉得怎么样？这个我真的感触蛮深，因为其实以前玩生存没有说很练习一些基本动作，因为本来我自己的。我是职业军人，所以我也没有太多的时间可以出来练习这样子。但是玩到 IDPA 这个竞技，你会发现你会很注重一些小动作，像拔枪的速度、瞄准的速度。但以前我都不会注重，以前我就是慢慢瞄，然后看到人开枪，看到人开枪。但现在 IDPA 它是已经在训练你的肌肉记忆和反射，所以你看到一个目标，你要很快的拔枪，然后赶快瞄准好就开。那我也试着去把这个基本功带到生存游戏，那我发现其实对生存游戏是有帮助。我以前可能开枪会犹豫，但我现在几乎是看到人，我不太会再会犹豫开枪，然后一些拔枪的动作和拔枪定位，然后步枪也是一样，就是整个我会觉得我打得比以前还要快，然后准度也有提升。这是我觉得我玩 IDPA 带给我到生存游戏就是最大的一个感觉和体验。是一个拔枪对，他会强制要求基本功，对，但是你在 IDPA 练完基本功，你又可以把它带到生存游戏，我觉得这两个是相辅相成的。然后我原本玩生存游戏到 IDPA 有一些拔枪啊、瞄准那些动作，其实就没什么问题。但是 IDPA 是让你把这些基本功更提升，然后你再回去打到生存游戏，就是让你的技能又更强。毕竟 IDPA 是一个很要求速度和准度。你玩生存游戏，你也不希望你的对手是打竞技射击。对，虽然很多人说，这竞技射击啊和生存游戏不一样领域，但是你绝对不会想要对一个对手是 IDPA 很强的。对，尤其做这个反应速度很快。对。OK， 感谢你的就是这半年的感想，这是我们对上的碰。好，那么这位是32D俱乐部的团长，也是我之前影片那个赞助我那个肉滑饮的这个老板。对，没错，好，非常感谢。那这边我们来采访一下呢，就是这个俱乐部这个名字由来，跟这个俱乐部构成跟成员的一些大概的一些资讯。就我们俱乐部名字叫32D俱乐部，那其实说法有很多种。那我们通常大家就是说，因为我们之间有出过比赛，去国外打实弹。那有一次就是因为我们组有3个创办人，那其中有一个创办人他那时候坐的飞机的座位刚好就在32D，对。那有时候就会觉得，因为我们这样我们都是一个女生的外形。那其实另外一种说法，我会跟大家讲说，因为我们会取给大家印象比较深刻的名字，所以其实你讲32D俱乐部，大家会记忆犹新啊。我会说我今天来回去之后，我说你今天去哪里，因为比较容易记起来。其实没有特别的标准，你只要成年，那其实你未成年也没有关系，那通常会有爸妈陪着一起来，那就是遵守一些安全规定啊。那像我们的组成其实有小朋友，有小的，然后也有60几岁、10几岁年纪比较大一点的长辈，也都有。因为其实射击运动其实对大家各种年龄阶层的人其实都还蛮适应的，他不会说好像是一个很危险的运动。那其实你只要遵照一些安全的规定来走的话，其实它都是很安全的。那我们这边的营业时间就是比如说一些不是相对那个射手跟这个几点营业的时间这样。我们通常是礼拜2跟礼拜5的晚上会开放，就是非会员来做俱乐部的体验。那其他时间我们是保留内部会员去做练习。那你们会员标准怎样？标准嘛，其实我们没有一个特别的标准，只是说你来，那我们觉得你对射击运动是有兴趣的，有愿意持续投入射击运动的话，那我们就会欢迎加入。因为我们曾经有遇过有些朋友一来就说，那我一定要加入，就他加入之后就没有来。对，那我们名单就会变成一个没有来的人也会觉得怪怪的，所以我们会观察说，或许你今天来个几次，就发现，你真的对射击运动是有兴趣的，那我们就会邀请你来加入我们的俱乐部。因为我们是私人俱乐部，所以会比较封闭一点。对。那我们想要了解一下 IDPA 比起一般是我们真的去玩的差异性的一些简单的规则，可以跟我讲一下。IDPA 它的规则它会比较趋向于居家服务，所谓的 home defense， 所以它的一些规定会运用掩体，或是说要切拍射击啊，或是距离对你比较近的目标，你要先对它射击，然后比较远的目标你要次要射击。其实就是如果你有在玩战术的话，你接触 IDPA 你会觉得衔接很快，因为它的一些观念是互通的。对，所以别人会觉得说，IDPA 好像规则很多，但其实我们会用一些场景去看它的话，其实一切都通的。因为它就是，例如说我掩体，那我就要由外往内打，然后比较近的目标当然对危险比较大嘛，那我必须先射击近的，然后再射击远的目标这样子。那么枪支上的差别？因为我们有分组别，像 SSP 组、ESP 组，像原厂组，然后改装组，然后左轮组，然后 CDP 就点45口径的组别，它有不同组别的分细项出来。那它的就比如说它的枪支重量啊，然后大小尺寸都会有不一样的规范，所以它会有一个叫验枪盒，你的枪支只要能摆进那个盒子里面的话，就会符合这个组别。那有些组它因为它尺寸比较小，所以那验枪盒里面它会有导块放在里面，把它的那个尺寸缩小。对，那你的枪只要能放进去那个规范的尺寸里面的话，你就是符合这个组别这样子。那么我想要就是让那个观众知道一下，在台北市这边推广这块 IDPA 的社区，那就是有什么你觉得 OK 的建议给一些比较陌生的玩家，来让大家来想要来体验一下这个。
其实我最多遇到的问题，应该都是说我需要准备什么装备才可以来参加 IDPA 的设计运动。那其实 IDPA 的装备需求真的是非常低，低到那种1标以下。很多人会觉得说，我是不是应该准备一个很贵的枪，或者很贵的枪套、腰带什么？其实不用。IDPA 它的最核心的精神其实是说，就是我一般生活中会用到的装备就可以了。所以其实你就是有一般生活的腰带，然后一个简易的枪套，跟一把手枪跟3个弹夹，你就可以来参加 IDPA 的运动。那如果你真的没有这些装备，也没有关系，就是像我们俱乐部有提供装备，就是租借给没有装备的新手。因为有很多玩家他是连生存游戏都没有接触过，那他第一次想接触射击的话，那他来，那我们就会提供这些装备让他们使用。这样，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我们在打的时候，有些人有穿衣服，有些人没穿衣服。那 IDPA 它的另外一个核心精神就是我们必须遮蔽我们的装备，因为我们不可能说挂着枪在外面到处逛、到处走，所以通常我们都会把我们的武装遮蔽起来。所以我们在我们的关卡的设计里面，就其中会有一条项目说需不需要穿 cover， 我需要把我的武装隐蔽起来。那绝大多数的关卡通常都是要要穿起来，那只有少部分关卡它可能是因为情境的需求，我可能一开始就已经破壁了，那我可能就不需要穿 cover。对，它会有这个差异性。就是一个让大家了解最快速了解 IDPA 的这个设计背景，这其实是一个很简单入门的一个，算是以玩具枪来说是很基础入门的一个运动，应该讲的算是极限运动。他需要一点点的跑动，对，但还没有到那么激烈，所以才会说一些年纪比较大的射手他们也都参加。像我们在泰国比赛，有很多年纪大，可能60几、70几岁的阿公阿嬷，他们也是去打 IDPA 的比赛，其实打实弹，但他们就是交朋友的角度去，他们不是证明字的。他说我们的好朋友一些打枪从以前打到现在，他们年纪大可能也跑不太动，但我们还是喜欢射击嘛，那我们就来这边就聊聊天，该我上去就玩一下，再下我还是继续聊天。对，所以你说它算极限运动吗？我觉得它比较偏向对看关卡，对。但我觉得真的 IDPA 的运动蛮适合，就是年纪大的、年纪小的，我觉得都 OK。对啊，算是一个比较亲民一点。我觉得很亲民，对。如果想要先就是第一次接触这种武器枪的话，就是如果又怕打到会被人家打到会痛的话，就先来试试看这个。对，我们有些人是他想玩枪，但是他觉得打射击游戏对打到会痛会受伤，或许女生打到说淤青不好看，那他觉得那我来试试看比较静态一点的，那就是打靶子，对，打靶子就不会有痛的问题。对，然后反弹的是例外，打到通常不会掉头在打。对，没有错。那就是如果我们观众那游戏想要体验看看，就是玩具枪，但是又不想要被打得那么痛的话，那可以这个台北市的可以试试看这个 IDPA 32公那个反击手俱乐部。对，没错。OK，这是我们馆长，叫做建宏，馆长建宏，可以来跟这个32弟联系一下。那么地址什么资讯我会打在我荧幕下方。OK，那各位再来体验看看。谢谢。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32D 的这个相处气氛都还是非常融洽的。不管生存游戏大多都是玩家之间互相对射，所以多少还是会有一些起争议的问题。那在这里呢没有，这里呢就只是一个描述以及准度的竞技。大家就是在这边比的就是真正的技术，然后要练习去堆积起来的。那在看完这些片段之后呢，大家应该就知道这个运动算是一个气氛非常融洽的一个运动。大家可以看到以前的影片，我有拍，就是帮 PTS 这边拍摄一个那个 KI320的预告。其实在那个时候，我就已经有第一次接触 IDPA 的这个东西，因为在拍摄的当下是需要进行一些就是比赛动作的。然后香港那边的摄手稍微指导我一下，然后就我一开始先体验到。那相较之下呢，我还是喜欢打会动的东西，那就是我还是比较喜欢打生存游戏。那有些人会想要体验一下比赛的感觉，紧张的刺激感，然后跟别人竞技的感觉，或者是想要看到自己成绩慢慢的往上爬，那也是一个很好的游玩体验了。但是我自己本身呢，这一次去玩32D 试打了之后，也是有发现到我们玩生存游戏的跟 IDPA 上的实质差别，就是在于对于靶的精准控制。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前面的成绩，就是大部分都是有上靶，但它都不是在我要的范围。那时候第一次要打的时候，它的靶的范围是2枪胸口1枪头。那么一般我们在玩生存游戏的时候，我们都是像我以前打那个靶，都是主要有上靶就好了。这个对我来说就已经是没问题的。所以我的之前那个仓库里面摆的靶场都是只有2个人形靶。那因为这一次之后呢，我一开始渐渐觉得精准射击这种事情，好像对生存游戏来说也是会比较重要一点。所以后来我又新增了几个就是比较小的靶面来做一点精准的射击，就是来做一点平常的练习这样子。说实话，其实我大部分还是就喜欢做一些酷酷的动作，然后其实也倒没有真的很认真去练这种东西。因为我玩枪击通常不太在意胜负，还是有没有打到人干嘛的，就是自己东西弄得好看，然后穿得帅，对我来说就基本够了。这一次去体验32D 这边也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射击体验，就是如果我的观众们如果有兴趣，然后想要体验看看，也可以跟32D 这边联系。那么有关32D 射击俱乐部的这个粉专，然后还有这个地址，我会放在底下，大家可以去照着说明栏，然后联络他们，然后去询问一下他们要怎么去参加他们的活动。这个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游玩体验啦，大家如果想要试试看的话也是可以。但是我要先跟各位讲一下，从生存游戏的玩家，然后转而变成 IDPA 的射手玩家，你用你的装备去打，然后看到那个成绩可能会有一点稍微的落差感，就是大家要克服这个。就像我第一次打的时候，我就有点落差感，说奇怪，原来我平常打的没有那么准。这其实你真的实际打出来的成绩会跟你想象上会有一点出入，这是很正常的。就是你是刚入坑的话，大概是会有这种想法。然后影片上面可能会觉得说，我自己这样子可能换弹已经很快速了。然后拔下已经很快速了，但是其实实际上是没有的，跟一些老玩家相比，其实还是真的是逊色蛮多的。那么这部影片也是主要来帮 B 老板这边还有32D这边推广一下 IDPA 的射击运动，自己体验一下这个秒数，然后准确度以及动作精准度的这个运动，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还蛮不错的一个休闲运动。那这边的推荐影片就到这边，感谢各位观看，谢谢大家。
差不多。好累哦。幕后顶。